原标题同样是悲果，为何李鸿章渐渐被洗白，而秦桧却难洗白文晓和对岸？在过去，李鸿章的形象极为负面，因其一生中签订了我国历史上众多丧权辱国的条约，而被人骂成卖国贼、大汉奸等等，甚至当时还有人主张杀李鸿章以谢天下的。然而在最近的20年来，人们对李鸿章的评价显然是正面大于负面，李鸿章这位替慈禧背锅的卖国贼不自觉间就渐渐被洗白了。但为何同样替宋高宗背锅杀害岳飞的秦桧却难以被洗白呢？通常人们会认为秦桧是权相主导了杀害岳飞一案，但稍微了解一点宋代的政治制度，便可清楚单凭秦桧是绝无能力杀害岳飞的。自赵匡胤建立宋朝之后，以杯酒释兵权的方式收缴了武将们的兵权，其后以文治武成了宋朝的国策，而文臣集团是依附于服务于皇权的，其本身并不能脱离于皇权。自宋朝之后，那些所谓的权相权阉，虽看起来权势权势熏田，但一旦被皇权抛弃，便无丝毫的反抗能力。明朝的刘瑾、魏忠贤等便是最好的例证。而在两宋之交的板荡之际，各地武将的势力得到抬升，不直接统军的秦桧还能成为曹操。而据建炎以来系年要录记载，秦桧当初还想放岳云一条生路的，结果遭到了宋高宗的拒绝，显然坚决要杀死岳飞，并有能力杀死岳飞的也只有宋高宗一人。那么为宋高宗背锅的秦桧却为何难以像李鸿章一样被洗白呢？其一，李鸿章距今较近，相关的中外史籍资料都很丰富，就容易使得今人较为客观地评价李鸿章，而秦桧距今年代较为久远，史籍文献也相对要匮乏一些，且人们对这段时期真实历史的关注度也显然没有近代史高。其二，宋高宗与慈禧形象历史贡献的差异。宋高宗被后世公认为中兴之主，其历史贡献是不可抹杀的，形象是光辉的，而慈禧却纯粹是祸国败家的主，恶名昭彰，就使得没多少人再愿意把秦桧背的黑锅再给宋高宗硬扣回去。其三，秦桧之后宋史延续了100多年，而李鸿章之后满清仅维持了10年，帝制时代是没多少人敢把责任归给皇帝的。骂秦桧的风险是远不能跟骂宋高宗的风险相比的，而岳飞在宋孝宗时期就已经被平反，其实宋高宗尚在世，中南宋150余年，也没人敢把这责任归于宋高宗，这杀害岳飞的黑锅便只能有秦桧等人背，并且以后的朝代站在皇权至高无上的角度上，也不会有皇帝愿意把秦桧背的这顶黑锅给强接下来。在经几百年的评书演绎，秦桧早就与黑锅融为一体了。而李鸿章之后，不但满清仅维持了10年，集权帝制也至此终结，以及满清黑暗暴虐统治等原因，而使得人们对满清本身就没多少好感，故而也就没人再愿意为满清遮羞。其次，岳飞已成为中国人的一种情结，经过800-900年的历史沉淀，岳飞已然成为中国人的一种情结，一种爱国的标志，其本身早已超越了真实历史上的岳飞，人们敬仰岳飞就自然痛恨杀害岳飞的凶手，而以宋高宗的历史功绩，人们又痛恨不起来，便也得由秦桧承担。从某种意义上讲，岳飞与秦桧都早已分别成为爱国与汉奸的代名词，很难再被掰开。本文仅就秦桧杀害岳飞一事进行辩证，而并不涉及秦桧功过及其品行的探讨。参考史籍《建炎以来系年要录》等等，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